约旦佩特拉古城深处的赤红色岩壁之下，考古学家发现了一座隐藏墓穴，墓室内部静静躺着12具人类遗骸，它们已经2000多年未被触碰。佩特拉的大多数墓葬早已被盗掘，那么这座墓穴为何能保存至今？答案或许比想象中更加惊人。这里就是古代城市佩特拉，整座城市规模庞大，而那些刻在赤色砂岩峭壁上的建筑更让人过目难忘。也正因如此，佩特拉被列入世界新7大奇迹之一。这里的建筑几乎直接雕凿在岩石之中，让整座城市看上去仿佛并不真实。长期以来，佩特拉一直是考古界关注的焦点，它甚至曾出现在电影《印第安纳琼斯与最后的十字军》中，片中的部分场景就是在当地最著名的建筑前拍摄完成。那座建筑名为卡兹尼神殿，也被许多人称作宝库。但最近，这里发生了一件比电影情节更令人兴奋的真实事件。一支来自纪录节目的拍摄团队来到佩特拉，准备记录一次全新调查。而就在拍摄期间，考古学家取得了重大突破。他们在宝库前方地下发现了12具人类遗骸以及多件古代器物。这些遗骸与文物被埋藏在那里已有约2000年。不过，考古人员并没有立刻开挖，在动土之前，他们先使用了一种特殊设备——地面穿透雷达。它的原理有些像给地面做 X 光扫描，研究人员无需盲目猜测挖掘位置，设备便能探测地下结构，并显示可能存在的墓室或空洞空间。当团队查看雷达数据时，一个异常图像出现了，其结构模式与佩特拉过去发现墓穴的区域极为相似，这成为重要线索，也意味着地下很可能隐藏着某种建筑结构。在确认结果后，约旦有关部门批准了此次发掘，于是考古团队终于得以在这处著名遗址前展开挖掘。也正是在那里，他们发现了墓穴、遗骸以及古代器物。更令人意外的是，佩特拉许多已发现的墓葬内部几乎空无一物，因为几个世纪以来，珍贵物品大多早已被盗墓者洗劫或在时间中消失。但这座墓穴却完全不同，墓室之中，团队发现了12具遗骸以及少量古代陪葬品，部分骨骼表面甚至出现了霉斑。这是因为佩特拉的建筑雕刻于砂岩之中，而砂岩具有较强的孔隙结构，它会像海绵一样吸收水分。当地偶尔发生洪水，潮气很可能在漫长岁月中缓慢渗入墓室。除了遗骸之外，考古人员还发现了青铜、铁器与陶器制品，其中一件器物格外引人注意，一只陶制圣杯正放置在其中一名埋葬者的双臂之间，看起来就像此人生前或下葬时一直抱着它。更巧合的是，这只杯子的外形竟与夺宝奇兵电影中的圣杯极为相似。墓穴上方那座著名建筑卡兹尼神殿位于城市主入口附近，学界普遍认为它至少已有2000年历史。这座宏伟建筑直接雕刻在赤红砂岩峭壁之上，如今它已成为全球最具辨识度的古代地标之一。但即便宝库如此闻名，考古学家至今仍未完全弄清它的真实历史。其中一个重要原因就是附近许多墓葬缺乏可研究的文物，一旦缺少器物线索，就很难准确判断建筑建造年代以及它最初的用途。也正因如此，这次发现让研究团队格外兴奋，它或许能帮助人们进一步了解曾生活在佩特拉并建造这座城市的古代居民。而墓穴本身的位置也可能已经说明了某些问题，因为能被安葬在宝库正前方，在当时极可能是一种极高荣誉。与此同时，这些遗骸本身也可能讲述另一段历史。12具遗骸依旧保持原始姿态，没有被移动，也没有遭到盗墓者破坏，这让科学家能够更精确地展开研究。例如，这些人去世时的年龄、他们的生活方式以及生前是否健康。我们也可以借此进一步了解这些人曾经生活的地方——佩特拉古城。这座城市由纳巴泰人建造，历史可以追溯到2000多年前，大约始于公元前4世纪。在那个时代，这座位于沙漠中的城市逐渐发展成为他们王国的核心，同时也是中东地区重要的贸易中转站。地理位置正是它崛起的关键之一。佩特拉坐落在群山环绕的山谷之中，通往城市的主要入口是一条狭长而曲折的峡谷通道，被称为西克峡谷。由于通道极为狭窄，这座城市易守难攻，很难被外敌直接入侵。正是依靠这样的天然防御优势，佩特拉迅速发展壮大。在鼎盛时期，这里的人口可能达到了3万人，
但问题也随之而来，这座城市位于干旱的沙漠峡谷之中，自然水源极其有限。那么，如此规模的人口是如何在这里长期生存的？答案是工程技术。纳巴泰人建造了一套在当时极为先进的水利系统，他们并不依赖单一水源，而是构建了一整套复杂的水网系统。这些水道、管道以及储水设施全部直接雕刻在岩石之中。通过这些结构，他们能够将附近泉水引入城市内部，这就像一套完全由石头打造的古代供水系统。不仅如此，水在进入城市之前，还会先经过沉淀池，泥沙会在这里沉降，从而让水变得更加清洁。随后，水被储存在大型蓄水池中，这些水库被厚重的石墙包围，可以在炎热的沙漠环境中保持较低温度。除了缺水，洪水同样是威胁。当周围山地降雨时，洪水会沿着狭窄峡谷迅速倾泻而下。为了应对这一点，纳巴泰人修建了水坝和引流通道，他们将洪水重新引导至储水系统中，既减少破坏，又实现蓄水利用。除了水利系统，佩特拉的建筑布局同样充满谜团。2013年的一项研究发现，这里的部分重要建筑在一年中的特定时间会与太阳的位置形成对齐，例如夏至、冬至以及春分、秋分。科学家认为，这些建筑可能被用作某种巨型日历，帮助人们记录季节变化。在沙漠环境中，自然的时间变化并不容易察觉，这种设计显得尤为重要。佩特拉还有另一个谜团，3座巨大的石块结构被称为精灵石块，它们建于公元前2世纪左右，是这座城市最早的大型建筑之一。其中2座内部设有墓室，而第3座顶部甚至建有类似屋顶棺椁的结构。至今，没有人能够确定它们真正的用途。多数研究者认为它们可能是墓葬，但也有人推测这些结构或许与祭祀活动有关，甚至用于纪念某种神祇。然而，无论佩特拉曾经多么繁荣，一切都在公元106年发生改变。这一年，罗马帝国占领了这座城市，并将其纳入版图。贸易并未完全中断，但城市的重要性开始逐渐下降。随后，在公元551年，一场大地震对当地造成严重破坏。这场灾难很可能成为这座城市衰落的最后一击。随着时间推移，佩特拉最终被废弃，逐渐成为一座失落之城。但它还有另一个更加广为人知的名字——玫瑰之城。这个名字来源于环绕城市的岩石颜色，在阳光照射下，砂岩呈现出独特的红粉色调。而如今游客所看到的仅仅只是佩特拉的一小部分。有研究认为，目前考古发掘的区域可能只占整座城市的15%左右。人们穿过狭窄的西克峡谷，仰望高达约40米的宝库，沿着布满墓穴的街道行走，再攀登800多级台阶，抵达修道院遗址。但这一切更像是冰山一角，绝大多数遗迹仍然埋藏在地下。佩特拉仍在不断带来新的发现。2016年，研究人员通过卫星影像发现了一座此前从未记录的大型建筑遗址。这座平台规模巨大，约56米乘49米，一侧还排列着柱列结构。出土的陶片显示，它的年代可能超过2150年。也就是说，即使经过数个世纪的探索，这座古城依然隐藏着大量未知。